这次因为住校生太多，新宿舍楼又刚刚动工，所以学校特意把家属楼腾出来给一部分住校生当临时宿舍。你们七个运气好，被分配到原来校董的家属房，好好爱惜，听明白没有？听明白了。白了哇哇哇哇哇哇我的、这个乖乖！我的天！既然是校董的家属房。

剩下我们说的神话、梦话、废话，就这样陪着我到长大。Oh my god, oh my god，这是一定要的啊！跳到沙，唱到哑，笑到流泪哭到趴。Oh my god, oh my god，真的太久不见啦，我随时 OK 就等你电话。 平平安安，好、oh.。Oh. 蒸蒸日上好<爭>好，好！哇哇哇哇哇哇！十更、啊啊、不是不超尊敬的各位来宾，亲爱的同学们、朋友们，大家早上好，好！好 今天我们有幸欢聚一团，共同参加与见证我们宿舍的入住仪式，我感到非常荣幸。首先，请允许我代表各位来宾、同学、朋友，对我们入住新宿舍表示最热烈、最忠诚的祝贺。好。好 同时，也对我们素未谋面的校董表示由衷的感谢、啊。爆、啊嗯、竹声中辞旧岁，新年伊始万象新。一个学年已经过去，回首往昔，我们走过了坎坷，走过了荆棘。 我们体验严冬暖夏，春暖花开，在这不平凡的一年里，我们锐意进取，开拓创新，勇攀高峰，顽强拼搏。我们一起克服了重重困难，我们创造了辉煌的成绩，我们将携手并肩，踏上新的征途。 我们大家都知道，家是心灵休憩的港湾，如同天边那一弯宁静的新月；家是闹市人流心中涌动的淡淡感动，如同三月春风轻轻拂动杨柳；家是远足游子的魂牵梦萦，如同久旱的农作物渴盼甘霖。而宿舍。 对于我们来说，就是家一般的存在。所以，在今天这个阳光明媚的日子里，在校董如此奢华的客厅中，我们隆重举办三班新宿舍入住仪式。搬入了新宿舍，对我们来说是幸运，也是挑战，是机遇。 也是考验。雄关漫道真如铁，而今迈步从头越。新的一个学年，我们将继续拼搏。我们把愿望写在今天，听战斗的号角响起，一起在明天的跑道上冲刺。不管汗流多少，也不怕血洒许多。让我们今天以校董的家属房为荣，明天校董以我们为荣。 好好学习，全面发展，不辜负校董家属房的豪华装修。同学们，剪彩！哦、三、二、一，剪！ 哇！近日，为了解决学校宿舍床位严重不足的问题，学校开放了家属楼作为新的学生宿舍。三班的七名同学被有幸地分配到了校董的家属房。 各位同学欢欣鼓舞，决定以此为契机结拜为兄弟，学习上互相监督，共同进步；生活上互相帮助，共同扶持。为此，三班宿舍举行了隆重的入住仪式以及宿舍同学结拜仪式。参与结拜的有三班的带头大哥、校音乐社社长、著名文学家朱志、校影视社副社长、精通各种化解尴尬的问题、三班的小诸葛左臂成功。 战胜水痘的勇士，三班 F 四之一邓远航，学生会干事，校影视社社长苏一士，三班著名说唱艺术家，音乐社二当家张三，校影视社书记处书记，成绩优异的好学生，乐于助人的热心肠，未来的纪录片大师，见义勇为的好男儿，校电视台特约记者，声名远扬的张郎以及张霸。 怎么我就只有一个名？我的人物介绍呢？你也没给我呀？人物介绍要我们自己写？对啊，他们都是提前给我的。哎，行了行了，我这边还拍着呢，先把流程走完。我这边媒体朋友还拍着呢，我好不容易请来的摄像老师，你别干扰我们正常拍摄啊！我怎么就干扰你们正常拍摄了？到时候你们是在学电视台播放，他们都有人物介绍。 就没有我岂不是很没有面子？你自己没给我柔介绍，怪得了谁呀、啊？他们都是提前给我的，你就是没给我说，你是不是报复我偷吃你薯片、啊？是不是？这,这这镜头面前都拍着呢，你别乱说话，我告诉你，这媒体朋友都在这，你说错话了可要负责任的。拍着怎么了？拍着怎么了？我叫个说法。观众朋友们好，我是三班的张宝，是学校音乐社的核心成员，也是一名热爱音乐、品学兼优的好学生。 在校期间，我参加了校园音乐会，也努力完成了学业。你别闹，我告诉你，你说的这些到时候都没法播。哎，这位同学，请你配合一下我们工作好吗？好、啊，好的。我们看到了现场的结拜仪式呢，已经进行到了最后一个环节。去去拍那边，拍那边！你给我撒手！本着互帮互助、共同进步的原则。 三班宿舍特此签订此公约，希望大家自觉遵守，融洽相处，团结友爱，不要搞窝里斗。让你不给我接水，让你不给我接。嗯，具体细则如下：一。 保持个人卫生，尤其是脚部的空气清新。二，不许拍摄有丑照，如果有发现，吊起来打。三，疫情期间，不许脸对脸睡觉。四，每天进门前，主动出示健康码、行程卡。 就这些，请问大家有何异议？那好，签字。 咱们呢，总共有三间房，四张床。这个一号房呢，一张单人床，一张双人床，房间面积差不多有三十平，坐北朝南，采光通透。二号房呢，一张双人床，有张写字桌，环境比较安静，十平左右。三号房呢，七平左右，有一张双人床，面积比较小，但是是江景房，风景比较优美。怎么是双人床？ 宿舍不应该都是上下床吗？哎呀，预算有限，这是人家校董的家属房，指不定哪天咱们宿舍修好了，人家校董还要搬回来住，可、哎、不。那大家看看我们宿舍怎么分配啊？看着安排就行，我们服从组织安排。我都行，一个张霸也不行。我也都行，我是沙发都可以，反正个跟张亮一个。 我都可以，嗯，住哪儿不是住啊，我都行。那要不谁先站到，床就谁的。那我我、嗯、我我有点包我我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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要不咱们还是抽签算了。抽签？那万一人作弊怎么办？无腿出钱签。那猜拳？嗯，不不不不。猜拳我就没赢过。我不同意。扳手腕？哎，我们是学生宿舍，不是运动员宿舍。不得心，不得心。 那要不，我自己看着安排。哎，我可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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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可以我可以 是我，单人床，谢谢，谢谢大家。 十八号。好了，我们的分房仪式圆满结束，接下来进行我们入住仪式的最后一项内容，入住舞会。 惊雷，这通天修为，天塌地陷，紫金锤；紫电，这玄之火焰，九天十剑，惊天变。乌、哦嗯、云，这阵阵战场，呼啸烟雨顿。我九字武功欲撼，我手持万岳刃。就当是一场梦，醒了还是很感动，还是很想给你保护，经历的疼痛。喜欢我很清楚，其实我都清楚。放心，这世界很大，都是你的领土。哦哦哦哦 闹闹闹！才住进来第一天，要分天班？是睡不着。全部给我出去骂！

我好不容易请来的摄影老师，你别干扰我们正常拍摄啊！我怎么就干扰你正常拍摄了？哎，我词忘了。怎么我就只有一个名、啊？我的任务介绍呢？嗯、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三班的张马，是学校的……哎，是啥来着？嗯、怎么我就只有一个人物介绍、啊？对，都错了。 哎，耶，yeah, 开始！惊 <noise> 雷，这，哈哈哈哈哈哈！惊、啊啊啊啊啊、<noise> 雷，这通天修为，天塌地陷，紫金锤，紫电，这玄真火焰，九天剑，惊天变，乌云这。